现在这一款是内建式蓝牙耳机，收到东西有充电线跟这个，大概充电我们要充2个小时。中间是通话键、开机键，大小声，功能齐全。这款有防水。接下来我们来做进行，这是安全帽嘛？这种胶带直接贴在侧边，贴好之后装上去。这边也是一样，贴好之后我们直接装上去，然后贴的位置自己拿捏一下，然后我们把线收藏起来，扣子扣上，左边。右侧的话，我们看一下构造，砖也是一样，它会多这一条叫充电线，你把它藏进去，再用那个胶水或双面胶把它粘固定一下就可以了，这样装起来就 OK 了，有没有？然后开机的话，按这一颗，长按2-3秒钟之后，我们手机直接进入 WiFi 设定里面，你会看到一个 MH03，跟它连线就可以了，这样就可以做使用。